之前评测荧光效果买的这个小手电，20块钱的小手电功率还是不太够。嗨，帅哥，给个3连呗！哎，所以为了评测效果，又多花了10倍的价钱买了一个这个超大的紫光灯。不要嫌一个紫光灯贵这么多，10倍的价格，但是有了15倍的功率，这血毛赚好吧？一开始写的护眼台灯，我还以为发错货了，结果打开一看，哇，感觉像晚上的氛围灯一样，大晚上的只开一个氛围灯那种感觉，这效果真的是太棒了。放一个荧光效果好一点的吧，就这个01基础了，再带上它这个 DX 摩托车。白天看效果可能不太好，晚上我们再来看一下吧。晚上的时候我们多放几个，再多放几个。哎呦我去，怎么全是01啊？然后看一下哪个模型的荧光效果强，也晚上的时候拿出来看一下。哎，这个不错，你看这个水狮子实在是闪的这个蓝色，然后地旗还有这个龙系也不错，考虑考虑吧。